经过思考，足理性的一个选择，毋是像阮一般拄到的要自杀的人讲，你甲救伊可能会后悔，以后伊会想要无想要自杀。但是我觉得他真的已经抱定必死的决心要做这个事情的时候，我其实也不知道怎么去劝他不要做这个事情。所以一跪心跳，我当然哭，也去海外啦，跟海外的台湾人报告他的事情，也募了一些款回来给南榕嫂。后来他成立了纪念馆基金会，每一年有很多活动，其实我大部分都逃避参加。因为我很不爱去面对他离开咱，这是很可惜啦。就是讲哦，台湾人遐有行动，咱实在是真少。那回到我们的现实。到底现在台湾有言论自由了没有？表面上看，戒严解除了，报禁解除了。你现在打开电视，每天都可以骂总统，你可以骂陈水扁，你可以骂马英九，你可以骂蔡英文。我看起来台湾足有主意的，天天足主意。可是言论的品质很差，而且两三年前我看到，怎么大学生？在反媒体垄断，这是什么意思？反媒体垄断，一般人把它解释说，反对中国的资金控制台湾的媒体，渗透进入台湾的媒体；第二，反对资本家控制台湾的媒体，所以媒体没有办法真正反映社会大众、一般人的心声、台湾人的心声，或者弱势族群的心声。但是我感觉，从大学生的反帝媒体垄断，我嗅出来一个我们这一代的人还没有完成的任务。郑南榕留下来的路，还需要有人继续走，就是年轻人在抱怨抗议，上一代的台湾知识分子没有办出一个好的媒体，到底要叫伊看啥？现有的媒体，他们不满意，他们没办法接受，他们觉得人家在灌输、在洗脑。但是他们抗议之外呢，我就自己反省自己说，我做学生的时候，我也是为了要办刊物，不愿意送审，不送给教官审稿，所以就被记大过了，要被退学了。那我的很多朋友也是在学生时代，因为办刊物写文章就被退学了，被记过，甚至抓去关的都有了。那我就想，那现在我们为什么不办呢？如果郑南榕今天在，他会不会还要办杂志？或者他觉得台湾已经言论自由了，不需要了？还是说一个可能会更怕扁？所以我后来想说，那我再来办一个报纸，办《民报》。可是我要办《民报》的时候，我们所有的好朋友没有一个赞成的。大家拢甲我讲，你这温室的啊，唔通啊！啊，食到65岁啊，搁要办报纸，吼！啊，李秀莲办报纸嘛办袂成，康宁祥办报纸嘛办袂成，台湾日报嘛关起来啊，智利晚报嘛关起来啊，民众日报嘛无去啊，台湾人的报纸都无一份会活的啊！你搁办报纸，你温室的。我就想，我们以前办党外杂志的时候，跟现在比起来，那时候每一期都要被查禁。我们在办，我们在校园办刊物，要被记过、被退学、被抓去关，我们拼命办，啊，基本上没人跟你懂，大家不办。